莎士比亚曾经说过，再美好的东西都有失去的一天，再美的梦都有苏醒的一天，再爱的人都有远走的一天，再深的记忆都有淡忘的一天。该放弃就绝不后悔，不珍惜就该分手。Love you, you， 我像孤独的渔夫，说不出。从前有个渔夫爱上了一个女孩，但女孩总是把心藏在海底，渔夫怎么样都打捞不到，只好把自己变成一位厨师。他试着把女孩的心做成一道甜点，一开始就把你假装捧在手心里。男人最要命，男人最重要是什么？面子，对面子。女人最要面是什么？心跳乱了脚步，怎么我读不懂你唇语之间的无助。就算用尽，看着你伤心，陪着你伤心，看着你哭，我陪着你哭。Or not to be. You do or 不想 do.